而明天的天气如何，带你来看山海气象。首先看到屏东狮子牡丹满洲气温是21到32度，太武来意春日气温是20到32度，三地门雾台马家最低温17度，高温来到32度，高雄桃园纳玛夏茂林最低温12度，高温来到32度，嘉义的阿里山气温是12到30度，南投仁爱鱼池水里信义最低温90度，高温来到30度，台中和平气温是14到29度，苗栗的南庄师坛泰安低温17度，高温来到28度，新竹关西尖石五峰最低温只有14度，高温来到27度，新北乌来桃园复兴低温17度，高温来到22度，宜兰大同南澳低温16度，高温来到26度，花莲新城花莲市吉安气温是24到28度，秀林万荣低温17度，高温来到27度，寿丰丰滨气温是21到28度，凤林光复瑞穗气温是22到26度，卓溪玉里跟富里最低温90度，在卓溪高温来到27度，台东长滨成功东河气温是23到30度，池上关山海端延平最低温92度，高温来到29度，鹿野台东市卑南气温是20到30度，太麻里大武金峰达人低温18度，高温来到31度，兰屿地区气温是24到30度，外岛的连江金门澎湖气温是20到27度。